今天我要给你讲一个在中国大家都知道的爱情故事。这个故事很像一个英国人写的故事，这个英国人就是莎士比亚。莎士比亚写了一个很惨的爱情故事，叫朱丽叶和罗密欧。对，罗密欧和朱丽叶 Romeo 和 Juliet 罗密欧和朱丽叶。那这个故事和我今天要讲的这个中国的故事很像。这个故事也是在中国以前的时候的一个故事。以前的人，那我们说这是古代的人写的故事。这是一个古代的故事，不是现代。现代就是现在的这个时间，是现代。那我们有现在和现代。现在就是这儿，现在我在和你说话。那我说的是现代，很长的时间。古代，以前的很长的时间。这个故事呢叫祝英台和梁山伯。祝英台和梁山伯的故事，这两个都是名字。祝英台，女孩的名字；梁山伯，男孩的名字。今天我想给你读这个故事，我一边读一边讲。我读这是读给你，然后我讲一点儿。当然我把这个故事也做成了一个只听的故事。你可以在我的频道里找到只听。但是因为有一点点难，所以我想也和你先讲一讲，然后你再去只听。只是听，你看不到我，然后你只是听的时候就更容易一些。好，我一边读一边讲。很久以前，在中国有一个美丽的姑娘，她的名字叫祝英台。很漂亮的女孩，长得很漂亮。姑娘就是女孩。姑娘是一个很好听的一个说法。可能是以前的中文，但是现在还是有很多人喜欢叫姑娘，我觉得姑娘很好听。祝英台特别聪明，她非常想去学校读书学习。祝英台很聪明，她的这儿很聪明。她想去上学。可是，在古代，女孩子是不能去学校和男孩子一起读书的。在中国的古代是什么？不是现代，以前怎么了？女孩子不能和男孩子一起去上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男孩子更重要，所以男孩子可以去上学，女孩子不能。
祝英台不想放弃读书的想法，他想到了一个好办法。他不想放弃，不想放弃就是他想继续，一定要去上学。不是因为他们说不能上学，你就那我不去了，那这是放弃了是吧？学中文也是，学中文的时候你会觉得好难，很难，好就是很难不学了，我不学了。那这是放弃，不要放弃哦，不要放弃，有我帮你。他找来男孩子的衣服、裤子和鞋子，全都穿在身上。那祝英台是这个女孩，她决定怎么做呢？她决定要穿男孩子的衣服，穿男孩子的衣服和鞋子。她把自己的头发梳成男孩子的样子，假装成一个小男孩。她把头发梳成男孩子的样子。那以前女孩子都是长头发，是不是？长头发。那男孩子也是长头发但是呢，头型不一样。女孩子可能是这样的头型，男孩子可能这样的，我不知道。但是呢，祝英台把头发梳成男孩子的头型，用梳子梳成男孩子的样子，这样他看起来就像男孩子啦。假装成一个男孩子，那假装就是自己不是。那你看我这样是不是像男孩？假装别人会以为我是男孩，那这是假装成男孩。你不是，但是你想要这样子，让别人以为你是，假装成小男孩。就这样，祝英台打扮成男孩，独自去了很远的学校上学。他怎么样去上学呢？假装成男孩，打扮成，这个读打扮，对，这是打扮成男孩的样子去上学。这也是一个经常读错的一个词，很多人读打扮，读打扮的人和读打扮的人一样多，我觉得都是非常多，经常有人读错，所以我听的时候我觉得打扮差不多，但是应该读打扮。打扮是什么呢？就是你可能化妆做头型，穿衣服，这都是打扮自己，把自己弄得好看，让自己好看，做一些事情让自己好看，这个就叫打扮。你喜欢打扮自己吗？你喜欢让自己好看吗？那就是打扮。有些人很喜欢打扮，我觉得喜欢打扮很好，是吧？很好。在去学校的路上，祝英台遇到了一个年轻的书生。他遇到了一个人，祝英台遇到了一个人，走，这有一个人，这是遇到，走，有一个人，
是吧？这是遇到了一个人。那这个书生是什么呢？书生就是以前古代的时候说的学生，学生就是书生，以前叫书生，因为都是在读书，读书。这个书生就是梁山伯，他为人老实、善良，性格特别温和。看这个书生就是我们这个故事里的男生，这个男生叫梁山伯，他为人老实。那为人就是他这个人，他做人的方式，他这个人是一个很老实的人，很老实，很善良，性格也非常的好，很温和。两个人一路聊天，觉得彼此很合得来，都很开心。他们一边走一边聊天，这一路上去哪儿的路上呢？去学校的路上都在聊天，他们彼此很合得来。这个词非常的好，这个词非常的好，学起来哦。合得来就是我和你聊天的时候，我感觉你懂我说的，我也懂你说的，我们很像。好像你是和我一样的人，那这是合得来。我觉得这是合得来，合得来就是我聊天的时候，和你聊天的时候，和一个人聊天的时候，我觉得这个人明白我说的事情，他懂，他和我的想法差不多，那这是聊天很合得来，聊天觉得很合得来，后来他们一起去到了同一所学校，成为了同班同学。同班同学就是一个班级的同学，一般都有很多班级，一个班级，很多班级。那他们俩，梁山伯和祝英台都在一个班级，那他们是一个同班同学，同一个班级的同学。在学校里，他们每天一起做很多事。他们一起早起读书，一起上课学习，一起吃饭，一起散步。他们做很多事情，总是在一起，学习、吃饭、散步都在一起。梁山伯为人真诚，对祝英台十分照顾，总是帮助她。看，这里有一个很好的词，对祝英台十分的照顾，就是经常照顾她，总是想着她，问她你作业做了吗？你吃饭吃得好吗？你需要帮助吗？有什么难的事情吗？这是很照顾一个人，你很照顾一个人。你对一个人很照顾，你对他很照顾，对我很照顾，对谁谁谁很照顾，那这是你对这个人非常的好，你总是想着他，你会担心，有点担心他需不需要帮助？祝英台心里很感动，也一直很用心的和梁山伯做朋友。3年的时间过去了，他们一起学习，一起长大，成为了最好的朋友。一起3年，很长时间。梁山伯从来没有发现自己最好的朋友是一个姑娘，他没发现，那就是祝英台假装的非常好，非常成功，假装自己是一个男孩，那他假装的很成功。学业结束后，2个人要分开，各自回家了。
学习结束了，他们要回自己的家，各自回家。那梁山伯回他自己的家，祝英台回他自己的家，这叫各自回家。分别的时候，祝英台心里很难过，她告诉梁山伯：“我家里有一个很善良的妹妹，我想把她介绍给你做妻子。”他告诉梁山伯什么呢？他告诉梁山伯，他想给他介绍一个老婆、女朋友、老婆女朋友是没结婚的，老婆是结婚了的。妻子就是老婆的正式的说法，正式，口语是平常生活里说是口语，口语的说法是老婆。那正式在书里的说法是妻子。所以呢，祝英台想给梁山伯介绍一个人，这个人是谁呢？是他的妹妹，是祝英台自己的妹妹。他想让梁山伯和他的妹妹谈恋爱。梁山伯听了很开心，答应祝英台一定会去他家拜访。看，梁山伯听了很高兴啊，他很高兴，他答应一定会去祝英台他家拜访。答应他就是说好，我同意，我愿意。那是答应什么了呢？就是祝英台问你愿意来我家吗？我把我的妹妹介绍给你，你来我家，我介绍妹妹给你。梁山伯就说好，我去你家。那这就是拜访这是一个很正式的说法，去拜访谁谁谁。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正式也很好听的一个说法。我下次会去你家拜访你，会去拜访你。那这是在很正式的时候和别人说我会去看你，我会去拜访你。下一个。分开之后，梁山伯一直想念祝英台，一直想念她，想她。后来他终于知道了真相，祝英台不是男孩，是姑娘。他终于知道了真相，真相就是真的事情，真的是真实的。而且祝英台说的妹妹就是他自己，他也喜欢自己。那祝英台说的妹妹，说要介绍给梁山伯的妹妹，就是祝英台她自己。祝英台喜欢梁山伯不是他的妹妹，他可能没有妹妹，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妹妹。梁山伯又开心又惊讶，他也深深喜欢着祝英台。那梁山伯为什么很惊讶呢？惊讶就是这是惊讶嘛？惊讶就是很吃惊。他很吃惊什么呢？吃惊第一件事情就是祝英台是一个姑娘，一个女孩子，不是男孩子。他惊讶的第二件事情就是祝英台也喜欢他，他可能一直都喜欢祝英台。那现在听到两个事情，两个真相，男孩子不是男孩子，是女孩子。然后呢，祝英台也喜欢他，那当然高兴了。可是不幸的事情发生了，祝英台的家人已经提前给她定下了婚事，要让她嫁给别人。
不幸的事情发生了。不幸的事情就是非常不好的事情。幸是幸运，幸运 lucky。不幸运的事情发生了，那就是不好的，很不好的事情发生。这是什么事情呢？就是祝英台要和别人结婚。她的家人已经给她找了一个老公，要让祝英台和这个男生在一起结婚。所以呢，这是一个很不幸的事情，很不幸的消息。梁山伯知道后，心里特别伤心难过，每天吃不下饭，睡不好觉。他心里很难过，吃不下饭就是吃饭我吃，但是呢，我没有胃口，就是没有吃饭的想法，不想吃。看着饭不想吃，这是吃不下饭，我吃不下饭，也睡不好觉，这个意思就是睡觉的时候睡得不好，有可能睡不着或者睡的时候经常的醒。没过多久，他就因为太过伤心，生病去世了。梁山伯死了，他因为难过死了。去世就是死了，他去世了，他死了。去世是更好的说法，平常我不会说死，很少的时候。一般会说去世，这是很尊敬的说法，尊敬的说法。在梁山伯去世的那一天，祝英台正被迫准备自己的婚礼。被迫准备婚礼，他在准备结婚的这个庆祝是婚礼是吧？庆祝结婚一般都会有一个婚礼。那什么是被迫？被迫就是别人让你去做，你必须做。但是你自己不想做，你自己不愿意做。不愿意就是自己的心里不想，你非常不想做，但是别人让你必须做，这个叫被迫。你是被迫学中文的吗？你被迫学中文吗？你是被迫学中文吗？我希望不是。他听到梁山伯去世的消息，眼泪不停地流下来，心里痛极了。他听到了这个消息什么消息呢？就是他喜欢的人已经走了，已经去世了。那他的眼泪不停地流，一直流，这是眼泪是吧？他在哭他在哭，他在哭，他心里非常的痛，心很痛。迎亲的队伍来到祝英台家，要带她去举行婚礼。迎亲的队伍，那这个迎亲就是来结婚的这个女孩叫新娘子。迎亲的队伍就是一群人，很多人，这些人是来接要结婚的这个女孩的。那这个人是新娘子，迎亲的人来接祝英台了，但是呢，要带祝英台去参加婚礼，祝英台穿着红色的嫁衣，却一点儿也不开心。她穿着红色的嫁衣，那就是结婚的时候穿的衣服。
叫嫁衣。这是以前的说法，现在不能叫嫁衣了，现在不说嫁衣，这是一个以前的词。他让队伍先路过梁山伯的坟前，他想去送别梁山伯。好，坟前呢，就是一个人死了以后，在地上会有一个坟墓，一般会有一个石头，这个石头是墓碑，那这个地方叫坟。他到了坟前，在坟的这个地方是谁的坟？梁山伯的坟。他想去送别梁山伯，送别就是和一个人说再见。他会说再见，我希望你走好，我希望你接下来的日子过得好。那中国人相信死了以后还有别的生活，是吧？以前的人相信，现在也有一些人相信。当祝英台走到坟前，她大声地哭了起来，哭得非常伤心。突然，天空刮起了大风，乌云遮住了太阳，天气变得很阴沉。这里说了天气，天气怎么样了？有大的风，然后有乌云乌云遮住了太阳，遮住。那如果这是太阳，这是太阳，乌云遮住太阳，天气就变得很阴沉，阴沉就是没有阳光，非常的黑，非常的暗，这是阴沉。只听轰隆一声，梁山伯的坟突然裂开了一个大口子。好，梁山伯的坟怎么了？他的坟怎么了？裂开。看，如果这是坟，那这是这样的坟这样的坟。坟一般都是这样的，是吧？在中国的坟是这样的，中国的是这样的那裂开是这样，裂开就是突然开了那这是裂开了一个很大的口子这是口子，一个口子，一个大口子，裂开了一个大口子。祝英台看着坟口，毫不犹豫地跳了进去。她看着祝英台这个女孩，看着她的坟口这个大口子，她毫不犹豫地跳了进去。毫不犹豫是一个很文学的词，一个很好的中国的书里的词。她没有想，什么都没想，毫不犹豫，完全不想，完全的不想，然后跳进去了。跳到哪里了？跳到坟里了。一瞬间，大风停了，乌云散了，太阳又出来了。两只美丽的彩色蝴蝶从梁山伯的坟里慢慢飞出来了。两只美丽的彩色的蝴蝶，是吧？从坟里，从这儿飞出来了。两只美丽的蝴蝶，这是蝴蝶从梁山伯的坟里飞了出来。这两只蝴蝶紧紧地靠在一起，在花丛中快乐地飞来飞去。这两只蝴蝶紧紧地靠在一起，这是靠，两个东西靠在一起。在花丛中快乐地飞来飞去。
花丛就是很多很多的花儿，很多很多的花儿里飞呀飞啊，飞飞飞，飞来飞去，飞来飞去。它们再也不分开，永远陪伴着彼此。人们都说，这2只蝴蝶就是梁山伯和祝英台变的。这就是这个故事。最后这2个相爱的人，梁山伯男生，祝英台这个女孩，他们变成了蝴蝶，然后会一直在一起，陪伴着彼此。他陪着他，他陪着他，不分开，不分开。这就是这个故事。这个故事在中国非常的有名，大家都知道，这是一个很惨的一个爱情故事，很悲惨的爱情故事。悲惨就是结果很不好，结果非常不好的，但是很感人的爱情故事。听完了会哭，会觉得好可怜，都死了。是不是他们都不在了，因为家人不支持他们的爱情现在我给你说了一遍这个故事，这样你只听这个故事的时候就更容易明白了。我希望你能更容易的明白只听的时候